你想死也不能这种死法。姐，莫叫我姐，我怎敢有你这样的弟弟自杀成性，这等事竟然还瞒着我，小不忍则乱大谋，难道还要我教你吗？吕不韦打拼了半辈子，终于熬成了大秦丞相，不料第二天就遭遇刺杀。他直接找到华阳太后开门见山：你老弟要搞死我，如果按秦法来办，我就得搞死他全家，但我给你个面子，只要他不再跟我硬碰硬，这事儿就拉倒，我还会帮他在五八同城上找份稳定高薪工作，转天就能上班，否则别怪我老吕孤注一掷跟你们拼命。老太太是真害怕了，她没把握接下吕不韦的狠招，对手光棍一条，可自己在秦国还有一大家子。你要何回报？天下，我要做天下的丞相，大王需要我辅佐，唯我能让他变得强大，让他成为全天下的王。华阳太后完全被震惊了，她没有想到吕不韦的野心竟然这么大，在她看来，一个身份低微的奸商能够成功脱离低级趣味，一跃蜕变为大秦的丞相，连续跨越三大阶级，其中的利润已经是不可思议了。相比之下，他那个蠢弟弟完全不够看。杨全军有能力助大王成为全天下的王吗？当大王成为全天下的王，吕不韦成为全天下的丞相，太后必定是全天下的太后，名留青史，受万世敬仰。吕不韦作为商人中的佼佼者，画起大饼简直六道飞起。谈判进行到现在，一切都很清楚了，继续跟老李作对，双方就会两败俱伤，芈姓全族付出的伤害将难以想象。相反，如果让吕不韦坐稳丞相，结果将是双赢，只要不是个傻二百五都知道该怎么办。来人呢，热密将给丞相奉上一觞。没见着丞相来了这么久，我只礼数。面对华阳太后的示好，吕不韦显得很纠结，谁知道老太太的蜜水里会不会掺上老鼠药，到时候他一嗝屁，以秦王子楚的性格也不会为一个死人彻底和华阳太后翻脸，置秦国未来于不顾。老李的双手不断颤抖，最后直接一咬牙，干了，不敢赌的商人不是合格的商人，最终他赌赢了。太后赐的蜜酱好甜啊。今日相谈甚欢，丞相莫忘今日之诺啊。太后受万世敬仰。华阳太后用一句话制造出他对天下太后的向往假象，他并没有傻乎乎地相信吕不韦画的大饼，真正让老太太忌惮的是亲弟弟的无脑行为。于是杨全军毫不意外地又挨了老姐一记大耳光。你想死也不能这种死法。姐，莫叫我姐，我怎敢有你这样的弟弟自杀成性，这等事竟然还瞒着我，若非是大王和吕不韦忌惮于我，不只是你死路一条，你姓一族都会跟着你遭受吃鱼之殃。为了全族在秦国的未来，他必须在忍耐中等待时机，等子楚和吕不韦两目互生中的一目倒下，另一人就是独木难支，到时候将成角一举扶上王座，我们女性才会在大秦真正说了算。寡人要让天下人好好看看寡人所选的丞相是何等雄杰。吕不韦初登丞相大位，他正发愁如何树立威望，不料恰好碰到有人送温暖，小小东周军竟要合纵六国攻秦，送上门的功劳不要白不要。他当即建议子楚趁六国相互观望之际，直接大举出兵灭了东周，在震慑六国的同时，将合纵危机灭杀在摇篮里。灭国是否会招来六国非议？顾不了那么多非议了，唯速灭之才可铲除后患。丞相所谋甚善。吕不韦表示，这主意可不止我一个人想到，你那宝贝儿子嬴政只一眼就看透了本质，妥妥的王者之才啊。子楚听后嘿嘿直乐，看来哥的基因还是很棒的，生了俩儿子，个顶个都聪明。聪明伶俐并不等同于王者之才，陈公子其言其行绝非普通王孙公子可比。言外之意，这小伙就是为秦王而生的，太子之位非他莫属。子楚瞬间回想起老爹秦孝文王第一次见嬴政就把秦王剑送给他的场面，以及秦州襄王临死前都心心念念着从未见过的重孙子，这一切都摆明了是在内定秦王。从此刻起，嬴政就已经是大秦的储君了。随后话题再转回到破合纵，吕不韦表示灭亡东周是个人都能办到，那还不如让我去呢，到时候我一战立下军功，既显得我能力杠杠的，也证明你用人没毛病，狠狠打一把天下人的脸。来，寡人要让天下人好好看看寡人所选的丞相是何等雄杰。可惜光我答应不管用，你还得去劝老将军蒙骜，老头好多年没干仗了，估计早就憋坏了，好不容易眼巴巴盼来了机会，
却偏偏被你抢先了，老头能乐意吗？你如果连他都搞不定，就别指望带兵打仗了。朕因朝堂之上有上将军这等重臣，对不韦不甚了解，臣欲要借此机会立其心腹。略百官就从他开始，吕不韦万万没想到这趟副本难度忒大，他屁颠屁颠跑去拜访，结果蒙骜压根不鸟他，蹲了大半天只跑出来俩孩子，开口就是顶级嘲讽，那就是介绍吕不韦，估计是看他那样，这就是那吕不韦。俩小孩正是蒙骜的孙子，爷爷整天除了吃饭睡觉就是狂骂吕不韦，整得他们好奇心大起，非要出来瞅瞅老吕。吕不韦被一口一个剑伤的喊，丝毫不生气，哥是丞相，不能跟小孩一般见识。是上将军叫你们出来瞧我的，还是你们的父亲？是我和弟弟偷偷溜出来，看看被祖父大骂之人长何模样。何模样？气派倒是有几分。吕不韦头巾吃了瘪，却依旧不肯罢休。次日又跑来继续求虐，只不过这回他身边还跟着嬴政。你不是不鸟我吗？可未来太子的面子你总得给吧。吕不韦这招大有管仲挟天子而令天下之意，看来父亲不得不见了。不见。要见，你去带那两个娃去见。吕不韦是一介剑商，老夫断难相应。可他的身侧是大秦的储君。老头瞬间明白过来，真相定律啥时候都存在。几分钟后，蒙骜领着全家老爷们出门迎接，经过一阵客套后，吕不韦直接打发嬴政去主动结交蒙恬、蒙毅，一是替祖龙提前搭好班子，增加日后的夺嫡砝码，二来也是为蒙骜的后代铺好了进阶之路。跟着未来的王没错的，借着小辈们的关系，吕不韦顺利进了蒙府，在谈话中向蒙骜展示了自己的能力以及对大秦未来的规划，老头没理由不支持。吕不韦做了丞相还率军出征？秦国亡了，秦国要亡了。得知吕不韦做了秦国丞相，赵王直接乐得背过气了。一个做买卖的剑商咋能玩得转政治游戏？他当场断定秦国要完了。其他几国同样无比轻视，吕不韦出征东周国在他们看来就是个天大的笑话，甚至作为被干对象的东周军也罕见地放出大话，秦王让一个商人做丞相，足以见秦王的昏庸啊。此时联合诸国一鼓作气灭了秦国，定能重建我周王室的雄风。还没等小弟们拍马屁，头顶的乌鸦就发出了嘲笑声，似乎在提醒老家伙是谁给你这么大的勇气。老头的底气是咋来的？原来他得到了韩国出兵的消息，那其他五国出兵还会远吗？到时候各国合力攻秦，周王室将在他的带领下重新迎来辉煌。下一秒，小兵又汇报说魏国也出兵了，这感觉简直不要太爽，太好了，快去快去看一看齐楚赵三国的消息。天意呀、啊、天意呀、啊、天不灭我周王室啊。东周军是一点也没怀疑韩魏两国趁火打劫的可能，他当场撂下狠话，要一战生擒吕不韦。与此同时，老吕也得知了韩魏两国的动向，不料他压根没当回事，直接下达了攻城命令。箭雨巨石砸向城头，东周军根本扛不住天下第一军的攻势，当即派人去侦察韩军在干啥。一旦韩军和秦军交锋，我等立刻杀出城去。结果探来的消息却让他瞬间蒙圈，韩军兵分两路，竟然在攻打东周的城池，而之后赶到的魏军却直接跟韩军掐起来了。居然想跟本王争地盘，哼！大王假意救援，实则攻城的谋略，果然高明。搞了半天，这两国跑来是争地盘的。韩王因为抢占了先机，率先攻下城池，可惜刚准备开进城，却发现半路又杀出了一队秦军。老哥们当场泛起迷糊，秦军不是只有区区五万吗？全在攻城，哪来的秦军？是秦国上将军蒙骜的兵马。原来秦军同样兵分两路，一路由吕不韦率领攻城，另一路则由蒙骜带领埋伏，直接打得韩军措手不及。韩王被吓得魂飞魄散，只好调转马头开溜了。仗打到现在，东周军终于明白自己被耍了，七国争霸的游戏不是他能参与的，原本一直苟着不会有人注意他，可老头偏偏自己作死。降降了吧，也许降了还能保住周王室的血脉。降！这场大战从一开始就是吕不韦设下的套路，他利用各国对自己的轻视，
表面上只带五万秦军出征，就是为了让韩魏有胆量趁火打劫。只要他们之间打起来，必有一国败北。此时蒙骜将军带兵突袭，老吕悠哉地来到城下，厚重的大门缓缓打开，东周军赤裸着上身，领着手下文武百官，凄惨却无奈的齐刷刷跪倒。这个中国历史上第三个奴隶制王朝，在历经800多年的荣辱兴衰后，引来了真正的灭亡。东周军携百官出城投降。上将军，来，老夫不好这个，丞相请。老吕不再客气，夺走了东周军嘴里的玉石，亲手葬送了周王室，一介剑商吕不韦这一刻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满足，原来拥有权力和尊重是如此美妙。公元前249年，秦灭东周，再次向六国宣示秦国一统天下的决心，而吕不韦的个人地位也在秦国及天下人面前得到确立。公元前248年，秦国接连攻克赵、韩、魏三国多座城池，东方六国深感威胁，又一次的合纵之时正在逐渐的酝酿之中。关注我，下期再见。喜欢的观众记得一键三连，多多转发。